为了区区50块钱，男人正拼命往嘴里塞着热狗，周围人加油喝彩，对手大胖看起胜券在握。等托尼回到家后，媳妇儿瞬间怒了 ：“Are you crazy? You lost $50? I ate 26.50块够一家10口人的午饭钱。到了40岁这个年纪，托尼上有老下有小，压力山大。本来他有着一份不错的酒保工作，除了端茶送水，还因为拳脚功夫不错，专门伺候不听话的客人。但最近酒馆歇业整顿3个月，他不得不挖尽人脉找份兼职。一位老朋友说，最近有个司机的差事，托尼二话不说就去了。没想到雇主布莱克竟然是个黑人，他从小就被有色人种深深毒害，家里来两个黑人修空调，因为媳妇儿请人喝了一口水，托尼就直接把杯子扔了，所以他十分不情愿，尤其是听到布莱克说自己不仅要开车，要做公关，还要为黑人洗衣擦鞋。听到这里，托尼直接起身离开，想让自己为黑人做保姆，那比吃翔还可怕。不过布莱克却站起身来挽留他，因为在此之前，托尼的拳脚功夫就有所耳闻，而此去的南部地区歧视现象十分严重，托尼得了便宜也不愿卖乖，他信口胡说开了高价，便潇洒离开。没想到第二天一早，雇主布莱克就打电话通知托尼前来上班，报酬只会多不会少。为了一家人的生计，托尼只能硬着头皮去工作。临走前，布莱克的秘书给了托尼一本出行指南，上面详细记载了黑人住的酒店以及黑人不能靠近的地方。可书只是一本书，并不能解决旅行中的麻烦。快到第一站时，布莱克交代托尼，他每次演出只用小天使牌钢琴，每次都要喝威士忌。除此之外，他还要求托尼双手紧握方向盘。可托尼是个粗野之人，边开边吃边啃炸鸡，那种香味扑鼻的味道是他开车的动力。吃完炸鸡还要抽上2根烟，香烟过后还要喝口饮料，吃完东西就开始逼逼赖赖唠唠叨叨。布莱克优雅礼貌，话不多说，两人性格截然相反。吃饱喝足后，托尼要在路边小便，出于对黑人的防御心理，他得拿上全部钱包才安心。可身为顶级音乐家的布莱克根本不差这点钱，第一站听音乐的人很多，布莱克让托尼注意形象，不要说脏话，不要随地吐痰。托尼无语极了，但随着表演开始，那灵动的黑手指在琴键跳跃，布莱克似乎成了黑夜里的精灵，托尼陶醉在音乐声中，这让托尼有了些许改观。但紧接着，两人在途经一个旅游景点时，托尼看到了售卖的玉石，一个都要1000把块。他正欲咂舌吐槽，可看到地上掉落了一块，于是托尼现场来了个顺手牵羊。可这些被布莱克其他的随行人员看到了，这事儿报告给了布莱克，他当即严肃命令托尼把东西还回去，这是原则问题，否则自己就当场解雇托尼。都跑了这么远了，托尼自然不能放弃，只能不情愿地还了回去。似乎为了安慰心情不好的托尼，布莱克说自己可以买一块送给他，但被托尼断言拒绝。到了第二个演出地点时，托尼照例检查钢琴，却发现这是个垃圾牌子，上面还布满了许多垃圾。举办方的工人一脸嫌弃，说无论给黑鬼什么，他们都照弹不误。托尼看不下去，直接一掌结结实实，工人老实了，布莱克如愿完美演出。托尼感觉这次演出多亏了自己，高兴地扭来扭去。渐渐的，优雅礼貌有人情味的布莱克渐渐打破了托尼心中的成见，但同时他也发现了布莱克的孤僻。漂亮的女孩看了眼旁边的汽车，表情诧异万分，连忙呼唤男票看过来。原来一位白人正在给黑鬼当司机，在这种族主义的欧美简直是闻所未闻。对此，托尼直接竖起中指表示友好。见布莱克一直坐在后排，他还拿出炸鸡一起分享，布莱克当即拒绝了，他觉得在车里吃东西很不好，但耐不住托尼的劝说，他接过了一块，然后就再也停不下来了，甚至还学着托尼把骨头扔出了窗户。到了地方后，布莱克入住的酒店只限黑人，托尼只能住在只限白人的旅馆。但半夜一阵敲门声将托尼吵醒，原来布莱克在酒吧被白人群殴了。看得出布莱克喝得烂醉，托尼气势汹汹地走进去，随后还做出掏枪的动作。老板以为自己的旅馆要遭殃，连忙掏出机枪让白人停手，布莱克成功被解救。托尼第一次发了火，说你明明有一整瓶酒消遣。布莱克说自己只想呼吸一下别样的空气。表演结束离开时，车子一下子抛锚了，就在马路对面，一群被奴役的黑人正盯着布莱克。布莱克也看着他们，明明生活在同一片土地，却享受着天差地别的待遇。但紧接着，布莱克下一场表演也让他无地自容。
买席宾客吃着大餐，只有布莱克的是略知菜肴，他只能笑着接受。表演结束后，布莱克想去上厕所，但管家却制止了他。Are you looking for the commode? Yes. Yeah, here, let me help you. Right out there for that pine. I prefer not to use that. 布莱克不愿接受这样的差别待遇，说自己宁愿花半小时回旅馆。管家一脸微笑说他们不介意的。在路上，布莱克和托尼就种族问题争执不已，托尼憋了一肚子火，随行人员告诉托尼，布莱克本来可以留在北方享受高额报酬的演出，可他却选择南下，为的就是尽微薄之力改善黑人的现状。托尼有些理解对方，越来越多的在跟家人写的信中提及布莱克，但他总是错别字连篇，布莱克看不下去，教他写信。Falling in love with you was the easiest thing I've ever done. It's very fucking romantic.妻子第一次见丈夫写表白的信件，不禁激动哭了。而后两人在街上闲逛，布莱克看中了一套西服，进去试衣服时，老板以为托尼是顾客，照顾得很周到，结果看到布莱克拿走了衣服，瞬间拦了下来，表示黑人不能进试衣间。越来越多的歧视让布莱克喘不过气来，他的表演愈发愤怒，即便才华横溢也改变不了这世间的偏见。当晚布莱克就被带进了警局，他赤身裸体和另一名同性者关在一起。So if I'm not black enough, and if I'm not white enough, and if I'm not mad enough, and tell me, Tony, what am I?傲慢与偏见是无法逾越的鸿沟，就像天赋异禀的黑人音乐家也无时无刻不再受着歧视，连去旅馆约会都被白人警察抓了起来。好在托尼出面才将人保释了出来。到了下一站演出地时，托尼竟然遇到了老同学，他们看到托尼在为黑人打工简直无语至极，几人相约晚上去酒馆聚餐。这一切都被远处的布莱克看在眼里，备受歧视的他觉得托尼是唯一的支柱，他害怕对方中途抛下自己，于是主动找到对方，说可以为其涨工资，并为之前的事道歉。托尼知道对方误会了，说自己只是去吃饭而已。这次有惊无险，两人继续上路，结果没走多远就被警察拦住了。看到托尼在为黑人开车，他们大骂对方丢了白人的脸。托尼气不过，直接给了对方一兜币，两人直接被关进了拘留所。布莱克不理解，自己什么都没有干，却也被关了进来。巡警当即做出回答，说黑人不配过马路。布莱克只能说我要给律师打电话，他们根本不相信黑人能有律师。可没想到一通电话直接炸响，是美国司法部部长打来的，让立即释放两人。托尼想不到大名鼎鼎的司法部长居然是布莱克的朋友，不过托尼却觉得求人办事丢人现眼，两人再次爆发了争吵。布莱克直接被气得下了车，他将隐忍在心里的不满全部发泄了出来。听到对方的内心独白，托尼才明白自己说的话有多么伤人，也再次理解了对方。一路上两人默默无言，直到晚上托尼再度给家人写信时，两人才打破僵局。布莱克教会了托尼那些美丽的辞藻，但自己却无人寄托。这是演出的最后一站，布莱克毫无例外再次受到了歧视，杂物间被当成休息室，吃饭时不能进入餐厅。布莱克从来都是忍让，但这一次他表示如果自己不能进入餐厅就餐，那就取消这次演出。工作人员还是不依不饶，还妄图用钱收买托尼，他觉得黑人低人一等，最终两人直接离开了餐厅。这时候酒店经理才慌了，可从他嘴里吐出的依然是对黑人的咒骂。两人离开了这个鬼地方，他们进入了一家深夜酒吧，里面大多是黑人。吃完饭后，托尼告诉布莱克，不要想着为世人改变什么，要试着为自己改变什么。看到酒吧里空闲的钢琴，托尼鼓励他去演奏。当富有灵魂的声音传出，台下的人都惊呆了，其他乐手也自发地上前配合，如雷贯耳的掌声响起，这无疑是布莱克最开心最放松的一次。两人踏上了归途，为了赶在平安夜之前到家，托尼马不停蹄，身心俱疲，而布莱克则甘愿当起了司机，送托尼先行回家。托尼知道布莱克性格孤僻，经常买醉，便邀请他回家做客，但布莱克拒绝了。他回到自己空空荡荡的房子，坐在椅子上发呆。半小时后，托尼的家门被人敲响，原来是布莱克，两人如同老朋友般拥抱。妻子看到丈夫改变了偏见，也主动献给布莱克一个拥抱。影片以美好告终，而现实还需要更多人的努力。本期解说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小伙伴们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